我们的艾美呢，她告诉我们一个很酷的那个公路旅行，对不对？是的。你跟谁去的？我跟我的朋友。谁？男生还是女生？都有。我那边其实有另外一个非常非常好朋友，然后已经很像是我的家人。是男生吗？男生女生都有。不是，可是你刚刚说有一个非常熟识的，就是朋友。重点是朋友。然后因为我之前就是有去过很多的地区，然后像大家去像巴黎啊或纽约，就觉得哇真的很好玩。但这一次就是又要去找这个朋友的时候，一家人的朋友的时候，我就觉得想要试一个，想要我们一直问关于家人，我就想要试一个不一样的旅行方式。朋友就跟我说有一个叫做公路旅行，就是 road trip。因为美国很大，所以那时候我们就是先下机到加州，然后加州一路开到西雅图，然后再开去加拿大，就温哥华。开了多久？加州到西雅图总共要14个小时，分2天开。可是西雅图到加拿大那边就只要2个小时。对，那边很近。就从加州一到那边的时候，我们就一定要去几个地方。好的，去加州的时候啊，就一定要去那个金门大桥，在这里。就是已经是我好几年前去了，然后拍过旧金山。对，旧金山的金门大桥，然后这边也是，就觉得去那边就一定要跟景点拍照，就很像你去巴黎，一定要有巴黎铁塔，那去这边一定要跟金门大桥拍照。然后去加州还有一个地方，就是你要去搭它的 cable car， 就是有那个电缆车。对对对，叮叮车。也是只有旧金山有啦。然后旁边还有一个很酷的是那个 Bay of Aquarium， 就是有一个水族馆，走进去有一个很像一个水道，然后你就走到360度，没有，就一个水道，53度。然后这边就都是鲨鱼海，然后就一边走就觉得你自己在那个海底世界一样。后来我们加州就一路，因为是开公路旅行，然后你就要沿着西岸去开，那边的风景超美丽。像我去这边这个地方，它这个叫做 The Martin Beach， 其实它也不是什么著名景点，可是你去那边就会有一些摄影师跟一些游客，他们就会到那边，然后一边就是会有很多的山啊，或者像这个悬崖就很酷，然后我就攀岩，而且这个真的超级高，姐姐有练过，小朋友不要随便攀，这边很酷，它就有很漂亮的海边，然后攀岩的地方，然后还有很多的 national park， 我们有去一个红木的国家森林公园，它上面的树都超酷的，都超级的高。然后这边有一些是被砍掉了，砍掉一半，可是你看它光这个像跟人的比例就知道它很大，对，超级夸张的。开到了西雅图之后，一定要去个地方叫做 The Pike Place。The Pike Place 他们那边就是有非常有名的 Starbucks DJ Starbucks， 你看已经快被我喝光了，好实用哦，实用，它有喝，没有东西来，就是不像那个官有糖果带来，就是说没有吃，然后它真的没有世界第一间的，对，而且第一间的特调真的很厉害，然后它圣诞节还有出就是第一间 Starbucks 圣诞节系列的咖啡，然后真的很不一样。然后 The Pike Place 它那边还有一个就是很厉害的蛤蜊浓汤、海鲜浓汤，你也一定要去喝，那边就是大排长龙，连当地的人都会去那边。那边是以蛤蜊浓汤闻名的地方吗？对，是，真的是。然后它最近还开了分店，所以第一家你排不到，你还可以去第2家排。真的，你去 Pike Place 你一定要喝那个蛤蜊浓汤。他们那边还有一个摩天轮，它在一个河岸边，然后还有一个小小的游乐场。然后你上去，它白天跟晚上都非常这整张只有看到你而已。大安的就比较好，就有整个风景。有啊，这个有风景啊。我这个这么小。好了，因为重点就是 The Pike Place 那里非常的好逛，然后我在那边就有买像这种杯子，比较异国的杯子。我这个喝奶茶好用哦，因为我觉得台湾买这个杯太小了，去美国就真的是 everything bigger the better， 然后你就可以买到很大，然后又很便宜，就是漂亮的杯子。那个很像有一些那种新加坡的店，它会有这样子的花纹，可是是塑胶的，对不对？你说喝一些，就喝一些冻鸳鸯啊，或者那些印度奶茶、印度奶茶、拉茶那些。然后我去那边就是还有买一些像美国的，因为他刚在化妆室啊，把这些拿出来给我们，我们就是大家都无言望向远方。哦哟，好，这是熏香。哦，哎，它打开就很香了，你就可以这样子放在房间就已经很香。这么一个美国的牌子，怎么那么欧洲感？它就是家饰的感觉，然后也有功能性，就很香。但它却带了2个匪夷所思的东西回来。你说这个吗？
带2片叶子，是摆盘，对，它可以放寿司，或者像放恶魔蛋，或者像马卡龙之类的。他们那边的家饰，台湾应该买得到。Berry， 在哪吗？我们刚刚就讲说应该有那个信义微风地下室，好，我会去逛。对，大家都知道。我觉得去美国，它就有一区的家饰店，就光专门卖就是非常的度假风情跟亚热带，像可能就会卖这一只。像这个小鹦鹉庆贺金鸡年，大家恭喜发财！这个很棒啊，超流行的。还有卖翁来啊，或者叶子啊，这样子，他们就会有。请问那个金鸡它本身有什么？它不是一个鹦鹉吗？它是一只美丽的鹦鹉，好吗？好，它有什么作用？上面搞不好可以着色，我正在想它的颜色。它就是一个摆饰嘛。对，它是一个摆饰，漂亮的摆饰。你看看，我笑出声来，时尚达人。干嘛？为什么打入他笑我？没有。你看看今天整集节目，其实大家去哪里玩或是买什么东西都不重要，我们就是一个醒世的节目，告诉大家，是一个在如果你接下来要出去玩的时候，你一定要审慎选择你要带回来的纪念品。那就算你不小心带回来了也没关系，不要告诉别人。如果你告诉别人也没关系，你不要到节目上告诉别人，要不然这样会被笑很久，好吗，各位同学？好，那我来说我的经验就好。还有，没讲完，还有。好，加拿大这个地方真的很厉害，它叫做 The Gas Town， 它这边有就是世界第一座的蒸汽钟，那它完全的运转就是靠它的蒸汽在启动，然后它每个小时就会当当当，然后发出一个是大家一定要去看的，就是也是一定要去看的，会发出当当当的东西。它是音乐，小珍也有，不是，然后它旁边就真的会有蒸汽，而且会有那种玛丽莲梦露的感觉，就是这边会热热的，因为它完全就是靠地下，因为他们就是有很大的地下道，然后很热，然后就完全只靠这个蒸汽然后再动，就觉得蛮厉害的。好了，大概就是这样，谢谢大家。